发现我的鞋不见了，小了一只。喂，你把我的鞋，一定是你把我的鞋叼走。你把我的鞋叼去哪里啊？啊，我的鞋呢？我的鞋叼去哪里啊？啊，你把我的鞋叼去哪里啊？我要穿鞋啊，你知不知道？你把我一只鞋叼走了，只剩下一只鞋，我怎么办？我以后。你说在哪里？你说在哪里？只剩一只，哇！其他他不叼，非要叼我的鞋。哦，天！我刚刚睡着了，也没怎么看。唉，现在不知道我的鞋去哪里了。我怎么出门了？这样啊？没鞋，我怎么出门？哇塞！他若无其事的在这边玩。我的鞋去哪里啊？你把我的鞋叼去哪里啊？这里倒是有一对鞋。但是老人家穿的。唉，不穿，这种鞋不穿，没鞋的也不穿。哦，你帮我玩下啦，我唔见咗只鞋啊。你知不知道我的鞋在哪里啊？啊，帮我找一下啊，拉拉。啊，你不要那么无辜脸，你把我另一只鞋叼去哪里？啊，你把我另一只鞋叼去哪里？告诉我，叼到哪里去了？唉，好吃好，天天好吃好喝的，你这样对我，恩将仇报，恩将仇报，我简直把我气死了你。看我找着发现了什么，找着居然发现了我一个修车的那个工具包，居然叼去这里了。如果不是找鞋，我都不知道这个丢了。我的天啊，我被他气死了，我真的被他气死了。谁干的啊？你怎么把我的东西都放出来啊？好玩吗？你跑什么啊？你不是心中有鬼，你跑什么啊？天天吃我的，早上还喂你吃鸡腿，下午趁我睡着觉就给我搞破坏哈，还咬破了，哇！我被你气死了，我真的被你气死了。现在钻进那个草丛里面躲我了。这有些事，唉，将就着用吧。好过没得穿，应该是哪个老奶奶的一个鞋。你还别说，这个刚刚好，一个是还挺配对的。你说这只小黑狗是不是故意的了？其他倒好，其他叼到附近，但是就只是那只鞋就叼到不知道哪里去了。找都找不到，你说该怎么罚你啊？我的鞋被叼走了一只，弄到我迫于无奈要穿一个老奶奶才会穿的鞋，还别说，还挺合脚的，就小了一点点。本来还可以穿这对鞋的，但发现原来这鞋是那个小孩子。那我的狗也不是我叼过去的，是狗狗叼。不好意思啊，拿回去吧。我还以为哪里的。好了，现在直接连鞋都没得穿了。刚刚那个老爷爷还是把那个鞋给回了我了。这样不然就没鞋穿了，只能光着一只脚。然后没想到，我以为那只黑色的狗呢仅仅是翻我的东西，所以我也没怎么理它。它翻别人的东西了，刚刚那老爷爷还怎么说呢，就说他那边的鞋都被那只狗叼走了，搞得不见了。你说气不气。我告诉你，不要再乱
连人家的东西也记不到啊？你翻我的车里面的东西，我也不怪你了。你把我的鞋弄丢一只，我也不怪你了啊！来，裂嘴了，裂嘴了，啊，裂嘴了，裂嘴了。你走，你走，你走。你这样调皮的，我不养你了。本来还想帮你找个好主人的，啊，你这样对你这么调皮的，四处翻人家东西。人家小孩子，人家这个鞋是小孩子的，你看，你搞到人家没鞋穿，乱翻。你本来在哪里，回去哪里？啊，我不理解你这样又翻我的东西，又翻别人的东西，这样谁还养你啊？这样谁还养你啊？啊？先看一下超市有没有鞋可以买吧。嗯，这个鞋真的不好穿。不鞋，你试一下这布鞋。这边店买鞋还是比较便宜的，25块钱这个鞋，这应该也差不多。嗯，穿上了，感觉的话比这个要舒服，但是肯定没有我这个舒服了。嗯，好过没鞋穿，好过没鞋穿。好了，买了对新鞋了，给小孩子也买了一双新鞋，赔给别人的。两对鞋的话就40块钱，总共还挺便宜的。对乌兰也有段时间了，然后今天的话这几天就尽量把出发之前的东西都收拾好，然后现在去找个澡堂洗。有个沐浴室进去洗个澡。洗完了。然后也洗了头，现在就干净了很多了。没想到头发洗完之后变得那么直，妥妥的黑长直啊。昨天不是那个小孩子的鞋被那个狗弄丢了吗？现在买个新的赔给人家，虽然不是我的狗弄丢，但怎么也要补偿一下人家吧。好了，赔了个新的给人家。我今天那个黑色的狗昨天跟我去了市区之后就没跟过来了，可能我昨天喂饭喂得太迟了吧。晚上我搞东西搞到晚上7-8点才回去，太晚，可能太饿了它就没跟过来了。